我写出了朱氏家规，贴在这儿供你们学习。按计划本来这个时候我们应该全家欢聚一堂，举杯庆饮，共叙友情。可是因为朱俊草的媳妇呢不成熟不担当，偷机取巧，偷奸耍滑，所以害得我们到现在啊都饿着肚子。爸，今天的事情主要责任在我，我公司临时出了点事儿。护短护不出家和万事兴。建议朱俊草家庭这个小情况，我建议他的家庭必须整顿，所以我花了一天的时间啊，我写出了朱氏家规，贴在这儿供你们学习。虽然你们两个不姓朱，学一学也没什么坏处。嗯，老冯姐五，朱氏第63代孙，在先祖精神的感召下，特制定本家规，凡朱家儿媳子孙，当每日反省，立志遵行。一，国风正，兴国安邦；家风正，安居乐业。一家之风得有三勤四戒：手勤、脑勤、读书勤。戒懒起，戒懒惰，戒奢华，戒骄傲。朱家之人当勤俭之家，一粥一饭当思来之不易，一丝一缕恒念物力比肩。朱家子孙者，凡有奢华淫逸者，逐之。二，凡嫁入我朱家之儿媳，须以诚相待，以礼相处，安分守己，勿令长者疑，勿使父母怨，修存猜忌之心，修听夷坚之语，修做生分之事，修专公共之力，奉先行孝，处下四姑，听你勤劳，以行德。